晚安。那人是收到一半走出来的吗？他应该是要来载他队友吧？你看你有车吗？赶紧。看到了呀。嗯。汪瑞的来了，感觉打完这把我需要修了，那个时辰到了，什么时辰？哪有什么时辰？想睡觉啊。不存在。我从昨天的凌晨1点玩到现在，不存在什么时辰。咖啡。罐装咖啡。那刺客心刺那么明显的。仓库没人，仓库没人，没开过。收费站也没人。在哪里打呀？圣马丁山那一队不走这吗？刺激。就是，我操！那挂。